今天带大家打卡一家性价比超高的米其林一星寿司。不知大家是否还记得电影《寿司之神》里那个做了200次玉子烧才终于得到师傅肯定的徒弟中泽大佑吗？这家就是他位于纽约的寿司店。开场是两罐三文鱼寿司，先来尝尝第一罐炙烤三文鱼，第二罐三文鱼鱼生都算中规中矩。接下来是一组虾贝蟹合集，每一道都加了特殊的调味。这个扇贝寿司我超爱，非常滑嫩鲜甜。下一罐是乌贼寿司，这一罐搭配了紫苏叶，增加了味觉的层次。不过这究竟是锦上添花还是喧宾夺主，就是要看个人的口味啦。接下来是一罐 Q 弹的老虎虾寿司，不过我个人还是偏好牡丹虾多一点。用小毛巾擦擦手，来尝一下下一道蟹肉寿司。有点忘记这个绿绿酱是什么了，不过这个调味似乎有一点咸。接下来是一组白鱼寿司，这一罐使用了柑橘调味，给寿司增加了清新的味道，我觉得是好吃的。这道鱼应该是用喷枪烤过，但味道我觉得没有什么特别。这一道是烟熏口味的 Yellowtail 狮鱼，喜欢烟熏三文鱼的一定会很爱。这一组是比较传统的酱油调味寿司，这两个寿司看起来白白胖胖的，我觉得有一些可爱。这一道鱼是那种黏黏糯糯的口感，这一道寿司的鱼和上一个比起来有一些 Q 弹爽脆，但都是好吃的，可以看出它们食材的质素都是很好的。这一组是重头戏，蓝鳍金枪鱼出场啦。这一组是不同部位的金枪鱼寿司，第一道是油脂最少的金枪鱼池身部位，这一道池身有被酱油腌过，可以把刺身本身微酸的味道中和掉，我觉得比上一个更好吃。这一道烤金枪鱼我怎么吃出了牛排的味道，终于到了重点，金枪鱼大腹。大腹是金枪鱼全身油脂最丰富的部位，这个脂肪的纹路也太漂亮了吧，入口超级绵密，香气十足。接下来是一道鲑鱼卵和海胆寿司，这道寿司应该加了清酒，鲑鱼卵本身也很鲜甜，这一个海胆的用量我可以给一个好评。最后两道，看了电影大家是不是对玉子烧特别期待呢？鳗鱼寿司很好吃，鳗鱼本身很软嫩，酱油调味也不会过重喧宾夺主，哈哈，玉子烧时间到了，很绵密。甜品是一道焦糖布丁，这个焦糖看起来很不错，不过布丁的口味对我来说还是有一点点过甜了。最后喝一口水，结束今天的试吃分享吧。